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洞见禅心，洞见带各位领悟佛禅之心。孝顺一直是中国传统的美德，但你是否知道这些美德正在被当今的娱乐摧毁？所谓的娱乐流量，让许多身为子女的道德沦丧。父母辛辛苦苦大半辈子将我们抚养成人，在他们老后，作为子女也有义务赡养他们，让父母拥有一个幸福的晚年。在许多子女心中，给父母足够的钱，或者把他们接在一起生活，对父母百依百顺，给他们足够的关爱就是孝顺。但有一种新的不孝正在蔓延，伤透了父母心，中招的子女还浑然不知。今天洞见就和各位分享2则关于新型不孝的故事，一起来听。最近，一位名为岁月妈妈的94岁老太太火了。她的人设是这样的：出生于1928年，曾经是一位大小姐，20几岁的时候嫁给了贫穷丈夫，生下6个子女。她48岁时，丈夫便去世，为了抚养孩子成人，吃了不少苦，如今子孙满堂，生活美满幸福。运营这个账号的是岁月妈妈的小女儿，现在61岁了。日常就是拍摄妈妈包饺子、整理房间、种菜、做饭的画面，竟渐渐积累了375万的粉丝。老太太优雅的气质、端庄的仪态，以及看上去和善的微笑，引来网友的追捧和关注，表示自己老了以后也要像她一样。但后来事情开始逐渐往失控的方向发展了。为了赚更多钱，岁月妈妈的小女儿不再满足只拍拍日常，她开始带着妈妈直播带货，向观众兜售商品。一天会让妈妈开2次直播，白天1次，晚上1次，直播时间长达8个小时。94岁高龄的老太太身体根本吃不消，直播的时候常常需要靠着椅子支撑自己的身体，看上去非常疲惫。直播间里，老太太还要不停的机械的背广告词，而她的女儿在旁边时不时的喝水，老太太却连一口水都没能喝上。有一次直播老太太做菜，也许女儿觉得老太太动作慢，于是粗暴的直接夺下了铲子，把老太太推到旁边去。根据网上可考的数据，他们直播带货1个月，销售额就达到了106万，可以说赚得盆满钵满了。但有句话说得好，流量至上者终将被流量反噬。这几天，岁月妈妈的人设就被爆出彻底崩塌了。之前网上流传的那张岁月妈妈18岁时候的照片，已经被证实是假的、盗用的。那张照片其实是一名年轻的粤剧演员和青青2年前拍的艺术照，为了博流量，不惜盗用他人图片，人设造假，混淆视听。如果没有专业人士的指点，那么岁月妈妈的女儿可以称得上是天赋异禀的营销好手了。现在94岁的岁月妈妈还在被女儿当成摇钱树，每天在直播间带货。最新的一场直播中，网友们开始质疑和抨击女儿了。声援老奶奶太累了，被家人商业化运作，成了赚钱的工具，不让老太太安享晚年，这是不孝之举。杂役沾到钱，怎么什么都忘了？奉劝还是心疼一下自己的母亲吧，老人家该歇歇了，女儿别折腾老娘了。最悲哀的是，莫过于辛苦了大半辈子的父母，变成了子女博取流量的道具。当流量至上成了这个社会的趋势，当一个人赚钱的底线不断的被突破，类似于这种新型不孝事件只会越来越多。再来看到第2则故事，之前有人就在网上看到了好几个强迫老人吃冰的账号，不知道这些老人到底是谁，拍摄者又是何人。这些老人外表看上去至少都有60-70岁了，到了退休颐养天年的年纪，然而他们却被逼迫着在镜头前吃下各种染了色素的冰块、果冻。一个老奶奶吃东西的时候眼睛里还泛着泪花，真的很惨了。一个老爷爷只能强颜欢笑，硬生生的挤出一丝笑容，明显对吃冰这件事充满了抵触。更有一期视频中，一个老奶奶用手拿着一大块冰，最后拿不稳了，摔在地上。老人垂着手站在那里，像做错事的小孩一样害怕。标题是奶奶不是故意的，下次不会了。更令人细思极恐的是，这些账号的简介里有这样的字句：
粉丝破2万，让你们知道真相。更写道，如果不是为了生活，我也不会当小丑。各玩各的，谁要再举报我这个号，你们也不要玩，通通弄掉。然而，这些账号的背后操纵者究竟是谁？如果是老人的子女干的，那就太违反伦理道德了。如果不是这些老人的亲生子女，那老人的亲生子女到底在哪？怎么能忍心让自己的父母承受这样的折磨？流量至上的年代，催生出了多少类似于啃小卒、啃老族这样的怪物？作为人，你怎么能忘了康德所说的人是目的，不是手段？在自己的父母、孩子身上嗅到了商机，于是不惜把他们嚼得只剩一把骨头。最后说到底，有市场才有需求。我真的不懂老人吃冰、老人打扫房间、老人吃饭这些视频有什么好看的，但就是有无数人乐意点开。催生出这些怪物的，其实还是娱乐至死的现代人。他们内心空虚，所以悄无声息、心甘情愿地成为娱乐的附庸，最后变成了一个娱乐致死的物种。作家水木然说得好，大家普遍不再关注公共道德秩序，都只想伺机捞一把就走，至于社会被污染成什么样子，都漠不关心。这是一个娱乐致死的年代，年轻人在游戏和娱乐中沉迷，成年人在直播和短视频中放纵，大家都在沉溺于短平快的快乐。这是一个戾气和污浊遍地的社会，网上最容易流传的是各种丑态的表演，各种极端的情绪。人们正在抛弃一切深刻的东西，包括文学、哲学、思想等等，因为这些东西太深刻、太沉重了，人们转而寻找可以麻醉自己的东西，让自己快乐。愿我们能守住底线，让这种新型不孝现象能够少一点，多关怀这些老人才是当务之急。今天洞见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阅读。